Hello, good evening. Hi, 尊贵的顾问会长，还有各位老师同学，晚上好。好，thank you so much。好，那我们继续来学习法案了。那我们上节课呢，是把一大段复习了，关于 accounts 的账目这一大段也复习了。然后我们在末尾的时候学了一下这一句把它的主谓宾简单的给拿出来了。上一次是觉性师兄分析的这个 avail，它是主语，然后 include 它是谓语，然后 trust 是宾语。好，a trust 是宾语。那么这一句话简单的主谓宾结构就出来了。简单主谓宾结构出来，它是说什么呢？就是事物包括一个信托，事物包括一个信托。好，我们再来看一下这里面，这个是句子的主谓宾的部分。那么这个句子里面还有两个子业部分，第一个是 of an incorporated association，还有一个是 relating to the association。那这两个是子业部分。那这里，首先第一部分这个 of 这个介词短语啊，of an incorporated association，这个是一个 of 的一个介词短语。那么大家看到它这里前后都用逗号隔开了，那么其实它也相当于是一个插入语，它是对这个 affair 对这个事物进行一个补充说明的。一个限定的是什么呢？就是指一个法人社团的事务，affairs of an incorporated association，一个法人团体，一个法人社团的事务，它包括 a trust，包括信托。好，那我们看一下这里后面，它后面又连了一个 relating to the association，relating to the association。好，这里的话，这个 relating to the association，它是一个 VING 形式的一个，可以把它当作为一个名词词组哦，或者是 let me think，我觉得这里应该是一个形容词性的词组，因为它是来修饰这个 trust，来修饰这个信托的。那么这个信托是什么样的信托呢？是形容词词性的一个词组，它是一个非谓语，那它就是来修饰这一个信托的，是说明什么信托呢？就是 relating to the association，就是与该团体、与该社团有关的信托。好，那这个就是这一句简单句的一个句子成分，很简单，就主谓宾，然后加两个子业。首先，第一个子业呢，就是对它的主语进行一个补充说明的，然后最后后面一个子业呢，又是对它的宾语进行一个补充说明的。然后谓语的话，就是一个动词，没有任何的修饰。好，那我们来读一下这句话，我们先来听一下这里怎么读的。Affairs. Affairs of an incorporated association include a trust relating to the association. Affairs of an incorporated association include a trust relating to the association. 机器人的发音，有的地方它这里读 a，它就是 OK，它是不一样的。Affairs of an incorporated association include a trust relating to the association. Affairs of an incorporated association include a trust relating to the association. Affairs of an incorporated association include a trust
relating to the association. 好，下面请大家来复习，来读这句话。这很简单，这句话很简单。好，下面有请艾琳。Good evening, DJ 老师。Hi, good evening, 艾琳。Affairs of an incorporated association include a trust relating to the association. Yes, wonderful. 这句我相信您等一下可以背下来，应该是没问题的。好，下面有请经济师兄。尊贵的汪老师，晚上吉祥。Good evening. Hi, 尊贵的经济师兄，晚上吉祥。Good evening. 惭愧。Affairs of an incorporated association include a trust relating to the association. Yeah, wonderful. Excellent. Thank you. Thank you so much. 好，下面有请 Gayford. Good evening, Daisy. Hi, good evening. Good evening. Affairs of an incorporated association include a trust relating to the association. Yes, splendid. Thank you so much. 谢谢。好，下面有请 Manju. Good evening, 王老师。Hi, good evening, Manju. 好，试一下。Affairs of an incorporated association include a trust relating to the association. Yes, bingo, right. 啊，对了对了，好，那这句话相对来讲真的应该是比较简单吧，就其实就是一个简单句。我看大家背那个章程，每天背一句章程，其实有些句子比这个还复杂。好的，那这句话呢，我来试背一下，我背一下。Affairs of an incorporated association include a trust relating to the association. Yeah, that's it. 好，请大家挑战哦，上来背，背一下。好，有请经济师兄。Office of an incorporated association include a trust relating to the association. Yes, yes, wonderful. Excellent. Thank you. Thank you so much. 谢谢您。好，下面有请艾琳。Affairs of an incorporated association include a trust relating to the association. Yes, splendid. 确实 a piece of cake, 好容易的。现在大家都就背这种简单句真的很容易了。好，谢谢您。好，下面有请 Gayford, sorry, 把你漏掉了。Affairs of an incorporated association include a trust relating to the association. Yeah, wonderful. 非常完美，非常完美。Thank you so much. 好的 ，So 文殊师兄您可以吗 ？Can you？ 好，文殊师兄有请。老师好，我试一下。A field of a incorporated association. Include a trust. Affairs of an incorporated association include a trust relating to the association. Wow, 这是你背的吗？
Oh, you're so great. You're so great. 很厉害，很厉害，很流利。谢谢老师的善巧教导。非常惭愧，你真的很厉害哦，真的是觉得，就是一直在坚持学习的几位啊，都真的太厉害了，真的是量变产生质变。我感觉你们现在就是读啊，还有就是有的时候就简单句，或者甚至有的时候很复杂的一些句子，你们背都 OK 都没有问题，太厉害了！看这个熏习的力量真的是挺大的。感恩老师从零开始的教我，很惭愧，应该是感恩我，感谢诸位老师，其他那些老师，谢谢，谢谢你们，谢谢老师，太厉害了。好 ，Thank you so much。All of you are so great. 你们大家都太棒了。好啊，好的，那这句话我们就学习到这里为止。好，我们再接着呢，我们要学习。Let me check. OK, 那这句话下面这句话呢也是一个简单句。等一下我们再来分析它的句子结构。首先我们把它涉及到的一些单词给学一下。好，这里呢当然这些单词呢大家也不是很陌生，你比如说 approve, approved, 还有 form, 还有 commissioner, 还有 under, 这些大家都应该不陌生，但是我们还因为这里有张生词表，我们就还是来学一下。好，这里首先有一个单词是 approve, 啊，好，这里呢这个 approve 是批准的意思，那我记得是昨天还是什么时候啊，我们跟岳老师在教章程的时候，什么 approval of the committee, 就委员会批准那个 approval, 大家还记得吗？那个 approval 呢，那个是名词，它就是根据这个 approve, 好，那您记得你可以打出来吗？它就是根据这个动词 approve 演变过来的。那个 approval, 它的动词是批准，然后那个是 approve, 它的动词是 approve, 然后它的名词是 approval. Yeah, you're so great. 对，金金师兄打出来了。好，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两个单词加在一起，夹杂在一起，记这样印象深刻。这里的 approve 是动词。然后我们之前学的那个在背的章程那里面的 approval of the committee, 那个 approval 是名词。大家可以看到它前面的 approv 到 v 这一部分它都是一样的。然后只是动词后面是一个 e, 然后名词的话前面就是 al。Yes, yes, 对。所以大家如果记得 approval 这个单词，你把它记下来的话，这是名词形式，那么这个动词 approve 对应的就是这样子。好，好，第二个就是 form 这个单词，大家在岳老师那里也学了，我记得他还讲了，他说这个 form 表格很容易跟哪个单词弄混呢？还记得吗？他俩长得很像，但是呢意思是完全不一样的。Yes, bingo, 哇，大家好厉害啊，学好扎实。对，它就是跟 from 它是一个什么，是一个介词啊，然后这个 form 是一个名词，就是长得很像但是完全不一样，不管是意思还是从词性还是从功能是完全不一样的。好的，所以这个 第二个单词是 form。 好，第三个是 commissioner, 这个官员是指什么官员呢？这个官员是指在我们法案里这个 commissioner 呢，他就是指政府的，就是北领地政府的官员。好，我们来看一下它的音对音的释义是怎么样。 commissioner、ION。好，这里 commissioner, a member of a commission, an officer group of people who are responsible for controlling something or finding out about something. Mm.
这里主要是指这个 commissioner， 这个 commissioner 主要是指政府部门的一些长官，政府部门的一些长官。好，我们这里呢，我们这里的 commissioner 就是法案里面的 commissioner， 专员就是指北领地政府的那些官员 commissioner。哦 commissioner。好，我们来听。Approve. Form. Commissioner. Under. Yeah, commissioner 呢，这个就是政府官员，也叫专员。那这个 under 呢，这个词我们也不陌生，它是一个介词 ，under the law 啊，就是根据法律，什么 under 我们才背的那个法，章程什么 under clause 9，根据第九条，这个 under 就是这样子的。好的，那现在请大家来复习一下这几个单词，然后我们就来分析句子。好，那我看一下首先是谁。好，首先有请艾琳。Approve, form, commissioner, under. Yes, excellent. Thank you, 艾琳，谢谢你。Thank you so much. 好 ，next one 有请锦锦师兄。是 approve, form, commissioner, under. Yes, wonderful. Thank you so much, 锦锦师兄。Yeah, thank you. 好，下面有请 Gayford。Approve, form.Commissioner, under. Yes, splendid. Thank you, splendid. 好，下面有请 Grace. Yes, hello. Hi, Grace. Hello. Yeah, please. Approve, form. Commissioner.Under. Yes, splendid. Thank you so much. 谢谢 Grace. 好，最后有请 Manju. 好，老师，我来试着读一下。好的。Approve. Form. Commissioner, under, 请老师指教。Yes, wonderful, 非常完美，音读的非常完美。Thank you so much. 好，谢谢大家，大家这几个单词，对，谢谢您。这些单词，其实对大家来讲只是复习，因为这些单词我相信你们都已经掌握了。好，那么我们来看句子。因为今天的句子呢，这一句 approved form means a form approved by the commissioner for use under this act. 那这句话呢，其实也是一个简单句。那它的意思是批准的表格是指专员根据本法批准使用的表格。那这句话呢，也很容易理解。什么批准的表格？它是在解释什么叫批准的表格。批准的表格是指专员根据本法批准使用的表格。那这里呢，就是比如说我们协会在申请，我们在申请，在做申请，在北领地做申请，申请协会之前，他我们协会的一些人员要填
相应的表格，要到他的或许是网站上去 download 的，反正他们要填表格，那些表格就是已经设计好了一些内容，也设计好了一些格式，然后让你去填。那么像这种表格就是属于批准的表格。那这个表格呢，它也不是说这些专员随意做的，那这个专员的话，他是要根据法案，根据法案的内容，然后并且呢还要来批准使用的表格，就是，所以这个大家应该能够明白吧。就这些表格的话，像政府的一般都是指政府那些地方流出来的一些表格，他们都是有专员去根据相应的法律法规去制作出来并且批准出来，然后给供大众使用的，就是公布于大众向大众使用的表格，这种应该可以理解。好，你比如说如果你要申请澳洲的签证的话，那你每一种不同的表格，每一种不同的签证类型呢，它有不同的表格的。那么这些表格它也是属于他们之前那些政府人员，然后会根据相应的一些法律，然后根据一些相应的条款，然后他们设计出来然后向大众公布的。好，所以大概就是这个意思，什么叫批准的表格。好，那这句话呢，谁能够把它的主谓宾说出来？主谓宾是什么？请大家开动大脑啊，主谓宾是什么？然后如果可以的话，你也可以去分析一下这个句子里面有哪一些成分，都可以去分析。好，有请锦锦师兄。是主语是 approved form， 是这个句子的主语， means 是它的谓语， a form 是它的宾语，后面 approved by，这都是一个修饰 a form 的后置定语。还有继续呢？还有吗？Approved approved by what's approved by the commissioner for use and this act， 这整个都是修饰 a form 的后置定语。其实是一个我理解是一个过去分词短语做后置定语修饰 a form， 当然它有扩展，加了介词 for use， 是做这个后置短语的这个一个目的的一个状语，还有 underneath act 都是做它的，都是介词做这个过去分词短语的一个补充说明或者是状语。 Yes bingo， 非常完美，对，正是如您所分析的，对的。 Yes， 好，对，那这句话里面它这一个，对，仅仅是用分析的主谓宾以及它的枝叶部分都是非常的正确和完美的。它这句话里面的主语就是 approved form， 它这里就是 approve， 我们刚才去学习的那个 approve 是一个动词，对吧？那么这里的 approved 呢，它变成了什么词性？谁能告诉我？Approved 是什么意思？谁知道？它这里是被动。好 ，Giffel， 你说被动，那我就来问你了。被动语态它由什么组成？它的公式是什么？被动语态它的公式是 be 动词。被动语态呢，它的公式是 be 动词加上动词的一个过去分词。那么这里您看到有没有 be 动词在里面？它如果没有 be 动词在里面的话，它就不是一个被动语态哟。被动语态一定是 be 动词加 VPP， 对。所以呢，这个 approved， 它在这里是形容词性的意思。对，文学师兄说对了，它这个是形容词，它这个形容词放在名词前面来修饰这个表格，就是批准的表格，它是批准的表格，对的，批准的表格。
好，那这个批准的表格，这个 form 的话，我们看到谓语动词用 means， 你就知道这个批准的表格它是指单数的 form， 就是指一个表格，批准的表格就是指 means。从 means 这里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它这个前面是单三，所以谓语动词用 means， 然后最后宾语是 a form， 就是批准的表格是指表格，批准的表格是指表格，这个就是这一句话的中心思想了。批准的表格就是表格。那批准的表格，什么叫批准的表格？就是表格。那么这里后面又会，就正如仅仅师兄所说的，首先呢，这个表 approved by the commissioner 呢，就是说这个表格首先它是 approved by the commissioner， 是指这个专员。专员的话，首先是指专员批准的，然后 for use， 然后就是 for use 是一个介词短语，它是表示的目的。那么这个表格呢，它的目的是拿出来用的，拿出来使用的。然后 under this act 呢，又是一个介词短语，做状语，它就来说，就根据本法，根据本法就是专员根据本法批准使用的表格。好，所以这句话就是这样子的了。好的，那我们现在来读一下它，看一下等一下可不可以把它背下来哦。 approved form means a form approved by the commissioner for use under this act。 那这里呢，这里大家可以看到这里的 approved， 这个 approved， 好，那我再问大家一个问题，这里的 approved 的功能和这个后面的 approved， 大家可以看到这一句话里面哈，它有两个 approved，那我想问一下，这两个 approve 它们的功能是不是一样的？请大家开动大脑想一下，这里有两个 approved， 那它的功能是不是一样的？好，仅仅说师兄说不一样，还其他人也可以发表自己的看法哦。就您觉得这两个 approved， 它们的用法？词性不一样，你确定词性好？那您说词性不一样，那它好，那您讲一下它里面哪分别代表什么词性可以吗？还仅仅师兄说不一样，您觉得不一样的地方在哪里？可以上麦说，可以开动脑筋，可以上麦说。词性不一样，好，仅仅是就您说它词性怎么不一样，前面一个 approved 是什么词性？好，刚才我们说它是形容词，那后面这个 approved 它又是什么词性？后面一个是动词的词性，同时它也是带被动的含义在里面，被动的动词词性在里面。好， 那我要问你一个问题，那这句话里面你说 approved 是有动词的词性，那他做什么动？那他，你的意思是说他做动词吗？第一个 approve 的是做形容词，就是这个表格是批准的表格。后面最后一个 approved by，这个 approved by approved， 我这里面理解是动词词性，它同时也是带有一个动词的被动含义在里面。就是被批准，由谁批准？那啊，嗯，你如果是说你一说有被动的话哈，那它里面的比动词是谁呀？这里面它没有比动词，它是一个动词的过去分词啊，之后的定语，我理解是这样，常开。对，如果是动词的后置，如果是动词的过去分词做后置定语的话，那它这里还是形容词性化了，形容词性化了，形容词性，它也是形容词。其实这两个 approve 它的功能是一样的，都是形容词，只不过一个是在前面
做前置定语，一个在一个是在 form 做前面做前置定语，一个是在 form 后面做后置定语。其实它俩是一样的。动名词不是。好 ，Thank you。动名词不是动名。好，谢谢您，金金师兄。动名词是动词加上 ing 才叫动名词。那我们这里是 approved， 它是一个动词的一个过去式或者是过去分词。为什么当时没？为什么这里不能说它是被动的呢？因为它这里少了个 be 动词。如果是说这里我们这里已经有一个实业的动词 mean 了 means 了，所以这里的话，这个地方不是一个被动的。当然它是被，但它后面有说被这个官员去批准，但是因为它不符合构成后面这个形容词，但是因为这个 approve 它不符合构成被动语它的那个结构，就是 be 动词加动词的过去分词，所以这个地方不是可以，我们可以说它是动词的一个过去分词，但是它在这里还是形容词性化了，后边这个形容词是修饰 form， 就是修饰这个表格，只不过现在是后置定语了。为什么这里后置定语这个为什么要放这里呢？放在后面呢？这个为什么放前面呢？因为这个之前的这个只是表格，很简单的修饰表格嘛，就是 approved form 批准的表格，这个就很简单，它就放前面就没问题。但是你后面为什么这个 approved 放后面？因为它这个批准的表格啊啥啥的，这个后面的修饰这个表格的内容太多了，必须要放后面，不然的话你看半天你就觉得不知道不知所云，它的重点到底在哪里？它的重点是在说这个 form， 后面这个形容词修饰 form， 修饰 a form 表格，修饰的一群都堆一块的意思，对，这些这一堆，就这一堆灰色这一堆全是来修饰表格的。好，其实它俩功能是一样的。 OK， 好的，那我们现在来读这句话。 Approved form means a form approved by the commissioner for use under this act。 好，那请大家来读吧，因为时间不多。是的，所以就是这样，挺好玩的，分析的。好，首先有请仅仅哦，艾琳师兄。Approved form means a form approved by the commissioner for use under this act. Yes, yes, 非常完美，非常优美。Thank you so much. 而且断句也断得很好啊。因为确实 approved by the commissioner， 我们可以把它做一个一群 ，for use 也可以做一个一群 ，under this act 也是一个一群，然后前面的 approved from means of form 就是主谓，你也可以把它当做一个一群，所以这句话读出来你是可以非常有节奏的，然后背也是可以非常有节奏的。好，下面有请仅仅师兄。是。Approved form means a form approved by the commissioner for use under this act. Yes, wonderful. Thank you. Thank you so much. 谢谢。谢谢老师。下面有请 Gifford。Approved form means a form approved by the commissioner for use under this act. Yes, wonderful.Thank you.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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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下面有请文书师兄。好，老师，我来试试回想。Approved form means a form approved by the commissioner for use and this act. Yes, yes, wonderful. Yes, that's it. 好，啊，谢谢老师。你读得非常完美。也是按照一群来读的。好，那我来背一下这一句话。好， approved form means a form approved by the commissioner for use under this act。 好，那请大家来背。
time for you to recite it. Yeah, very easy, right? 好，下面有请 Gifford。Hi, Gifford， 您开麦了吗？没听到声音哦。哦，抱歉，抱歉，忘记开麦了，没点开。It's okay, it's okay, no worries. 哎 ，where's my screen？ 我的屏幕去哪了？Approve form. Form mean a form approved by the commissioner for you under this act. Bingo. 对了，非常完美。谢谢老师。Thank you. 好，下面有请景点师兄。是 approved form means a form approved by the commissioner for use under this act. Yes, bingo. 对了，非常完美。Thank you so much. 好，艾琳。Approved form means a form approved by the commissioner for use under this act. Wonderful. Yes, bingo.对了，好，谢谢。是不是啊？这样子分析起来就特别好背呀、啊。好，下面有请文殊师兄。好，当您是最后一位。好 ，approved from means a form approved by the commission for use under this act.Yes, 非常完美。哎，好棒，太棒了，太厉害了。Thank you so much. 太棒了，太棒了。好开心，大家这个两句简单话都把它背下来了，太好了。对，这个背的话，确实要理解现在去背才好背，不然的话，如果没有理解去背它的话，缺乏逻辑性，然后确实有的时候很难记啊，真的很难记的。如果是有理解它了，你就知道分群去背，然后就比较容易背。对的，好，那今天呢，我们这节课就先学习到这儿，然后非常感谢大家的聆听和包容。那下面恭请尊贵的岳老师给我们上 Living in Australia。好，我先停止共享。